光照射下来，不分你我。还有我们前几天下雨，雨露均沾，滋润大地，一切都是非常的自然，就像天地一样的无私，做出美美的自己。走过路过所到之处，我们都能够随遇而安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欢迎舒荣主任熊老师吹奏萨克斯风，带来这首《自然处处吉祥》，掌声欢迎。